一、健脾法。一、益气，用于脾气虚弱、运化无力、能食不能化，以致少气懒言、四肢乏力、面色不华、肌肉消瘦、腹胀脾闷，方如四君子汤、参苓白术散、滋生丸等。二、温阳，用于脾阳不足、寒从内生、胃寒之冷、脘腹冷痛、下利清谷，方如理中汤，肾则附子理中汤。三、生阳，用于脾胃虚弱、清阳不能上升，反被湿困，以气清胃薄者生举下陷的清阳，借以达到健脾的目的，或辅以健脾益气之品，其效益彰。凡大便溏泻、湿困脾土，或阳气溢恶于中焦，皆可用生阳法，方如生阳除湿防风汤、生阳益胃汤、生阳除湿汤、生阳汤、生阳散火汤等。生阳与益气要同用，并用生提作用，可用于中气下陷、大便滑脱及脱肛等症。二、养胃法。一、生津，热病伤津，口干喜饮，不思饮食，可用甘寒生津之剂，如雪梨浆、五之饮。二、养阴，胃阴不足，舌质干红，甚则舌光如镜，心烦不寐，大便干结等，可用益胃汤、沙参麦冬汤、玉竹麦门冬汤。三、祛湿法。一、燥湿，用于湿困脾土、口淡纳碱、脘闷腹胀、大便溏泻、舌苔白腻、脉象如软等症，方如平胃散。二、方化，用于湿困脾土、升降湿思、脘腹胀闷、大便溏泻、腹痛呕吐，或有寒热身痛，方如藿香正气散或普夏苓汤。三、肾利，湿聚为水，易于肌肤而肿，水走常见而腹泻，口淡不可，小便不利，皆可用肾利之剂。辛淡肾利如五苓散，苦温辛淡如三仁汤、味苓汤，如湿郁化热、苔黄而腻，则以苦寒辛淡，方如杏仁滑石汤、黄芩滑石汤。四、涤饮，脾阳不足而痰饮内停，肠鸣便溏，纳食减少，或兼心悸短气、呕吐咸沫，方如苓桂树甘汤。五、化痰，脾湿生痰，咳嗽痰多，痰成泡沫清稀，可用二陈汤，或与平胃散合用，名平陈汤，亦可用导痰汤、香砂二陈汤。四、消导法。一、消食，用于饮食停滞、不思饮食、吞酸爱腐，或兼发热，或兼便泻，方如保汗丸、山楂丸、枳实导滞丸等。二、消瘀，用于血瘀成积、胁下痞块，脾之积名曰痞气，肝之积名曰肥气，及于左右肋下痞块，可用鳖甲煎丸、血府逐瘀汤、膈下逐瘀汤。五、攻下法。一、温通，脾阳不足，阴寒内结，大便不通，或腹中冷痛，宜半流丸、温脾汤。二、寒下，邪热犯胃，热肾化燥，燥结肠坚，大便不通，腹痛巨暗，宜三承气汤。如兼胃阴不足，津液湿润，虚实夹杂，可用增益承气汤、玉竹散。六、清胃法。一、泻火，胃火上攻，牙龈肿痛，面颊发热，或牙龈出血，或牙龈红肿溃烂，或口腔溃疡，或口臭便秘，宜清胃散、玉女煎，甚则亦可用寒下法以泻胃火。二、清热，阳明胃热，大渴、大汗、大热、大烦，脉大，或消谷疝积，渴而无热，宜用白虎汤，或张席纯凉解汤薄荷、蝉蜕、生石膏、甘草、寒解汤连翘、蝉蜕、生石膏、知母等。七、苦辛法，脾胃俱病，脾湿胃热，
湿热蕴结中焦，以致心下痞满，不思饮食，口黏呕恶，饮水不多，大便黏滞不爽。阴湿为阴邪，非辛温不能宣通其湿；热为阳邪，非苦寒不能清解其热，故以苦辛法，亦称辛开苦降法，方如小陷胸汤、王梦英的苏叶黄连汤等。如果虚实夹杂，可用半夏泻心汤、生姜泻心汤、甘草泻心汤、干姜黄芩黄连人参汤等。8. 理气法。1. 温通，脾胃气滞，胃脘寒痛，喜热喜按，或气滞不通，使气全无，腹痛且胀，可用凉附丸、天台乌药散、沉香降气散。2. 凉散，气滞热痛，喜凉胃热，方如金铃子散。3. 降逆，胃有热邪，不降反生，胃气上逆而呕吐酸苦，或见呕逆，可用橘皮竹茹汤；胃有寒邪，或夹痰气上逆，呕吐嗳气，口淡不可，可用小半夏汤、玄附带者汤、丁香柿地汤、吴茱萸汤等。以上都是脾胃病从本脏治疗的方法。由于脾胃病还可由他脏引起，或是脾胃发病以后影响他脏，因此除调理脾胃以外，有时还兼治他脏。如肝气郁结成于脾胃，则疏肝健脾或疏肝汗胃。脾气不足，化元匮乏，以致心血虚损，则宜健脾养心。脾阳不足日久而肾阳易亏，宜温补脾肾。脾虚可以引起肺气不足，肺虚也可导致脾虚、化元匮乏、肌肉瘦削，皆宜健脾补肺等等。说明了调理脾胃可以直接调治，亦可以他脏合并调治。由于脾胃是后天之本，调理脾胃在防治各种疾病中更具有重要的意义，值得重视。脾胃如何保养？要预防脾胃疾病，关键在于保护脾胃正常功能的运转，因此平时应注意保养脾胃。1. 情感因素对食欲、消化、吸收都有很大影响，因此保养脾胃，首先要保持良好的情绪。据研究，不良情绪可导致食欲下降、腹部胀满、暖气、消化不良等，而良好的情绪则有益于胃肠系统的正常活动。2. 饮食调摄是保养脾胃的关键，因此饮食应有规律，3餐定时、定量，不暴饮暴食，以素食为主，荤素搭配。需常吃蔬菜和水果，以满足机体需求和保持大便通畅。少吃有刺激性和难于消化的食物，如酸辣、油炸、干硬和粘性大的食物，生冷的食物也要尽量少吃。3. 注意冷暖。俗话说10个胃病9个寒，这的确是经验之谈，因此注意冷暖十分重要。在春秋气候变化无常时，有虚寒胃痛的病人要注意保暖，避免受冷。有脾虚泄泻的，可在其中添暖其膏药，同时还应少吃生冷瓜果等。如感到胃脘不发冷，可及时服用生姜茶。要坚持参加适当的体育活动，如散步、慢跑、打太极拳、做气功等。适当的体育锻炼能增加人体的胃肠功能，使胃肠蠕动加强，消化液分泌增加，促进食物的消化和营养成分的吸收，并能改善胃肠道本身的血液循环，促进其新陈代谢，推迟消化系统的老化。还可在每晚睡觉之前，躺在床上用双手按摩上下腹部，来回往复约40-50遍，可以助脾运、去积滞、通晦气，对脾胃有良好的保健作用。